无题，李商隐。来世空言去绝踪，月斜楼上五更钟。梦为远别啼难唤，书被催成墨未浓。蜡照半笼金翡翠，麝熏微度绣芙蓉。刘郎已恨蓬山远，更隔蓬山一万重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你说来相会是空话，一去之后再无踪影，等到楼上残月西斜，传来五更的小钟。梦里未伤远别提气，久患难醒，醒后研墨未浓，匆忙提笔书写成一封信。残烛半映着饰有金翡翠的被褥，蓝色的香气熏染了被褥上刺绣的芙蓉。我像当年的刘郎，早已怨恨那蓬山遥远，你去的住所要比蓬山更隔万重林。再读一遍，无题。来世空言去绝踪，月斜楼上五更钟。梦为远别啼难唤，书被催成墨未浓。蜡照半笼金翡翠，麝熏微度绣芙蓉。刘郎已恨蓬山远，更隔蓬山一万重。